大家好，我是谭秋晴，感谢各位再次的收看现场面对面健康一起来。我们这个节目是每周一晚上8点到9点，在现场我们会请到著名的中医西医就这个我们健康方面的主题来提供最新的医学资讯供大家参考。我们待会儿在8点半的时候呢，也会开放我们的现场 call in 电话，如果有朋友们观众朋友有什么问题的话，来请教我们今天请到的这个医生呢，欢迎大家打到2814980109这个电话，可以询问你的问题。当然也你也可以以这个电子邮件的方式和我联络，有任何的建议或者有任何的提议的话，也麻烦你把你的资料跟你的这个讯息用我们的专线这个电子邮件，就是 askthedoctor@imlive.org，我们会在节目中为你提供最新的资料。我们都知道脑中风呢，事实上呢，在全美国每45秒钟就有一个人得脑中风，然后更可怕就是每3分钟就有一个人因为脑中风而去世所以我们都知道脑中风常常就是发作的时候，就是在几秒钟这样子突然就过来，你会觉得全身一下失去知觉，或者没有办法讲话。也就是说，你会觉得就是像那个脑中风，就好像一阵风把你这样强撞一下，撞你一下，然后你就失去我们身体上很多的机能。有的人很幸运，脑中风以后还有就是能够捡回一条命，但是有些人因为脑中风呢，会造成他的全身瘫痪，或者是半身的这个残废，甚至于变成植物人。那不但自己非常痛苦，而且你的家人要为了照顾你，而且是长期的照顾呢，往往是心力交瘁的。而且我们最近呢，也听到很多朋友在我们的社区里面，有人不幸被这个有这个脑中风的情况，让人非常非常的心痛所以我们知道脑中风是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我们要怎么样预防？有什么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们怎么样去赶快拿到治疗所以今天呢，我们很希望大家能够看我们这个节目，知道说脑中风要怎么样预防。很多人说脑中风是一个这个所谓的脑血管的疾病像是就是两种啦，一个就是你的这个出血性的问题，就是你的脑血管破裂；另外一个是缺血性的，就是你的脑血管被阻塞了。这些问题都会造成脑中风。当然你要知道，我们的脑部如果说缺血3到5分钟呢，这是很严重，因为你的脑细胞就会坏死，造成全身一个很严重的情况。所以我们今天呢，很荣幸，我真的很荣幸请到我们在修正著名的心脏权威、心脏专科医生封建伟医生到节目中来谈这个脑中风的预防跟治疗我们要知道怎么样去预防才没有这种事发生。我们的封医生呢，大家都知道他很有名的封医生他是山东医学大学毕业的，然后在我们德州 AMN 这个念到他这个是分子化学跟免疫学的这个博士学位，然后到 Cornell 大学做住院医生在大概后来我们到休斯顿来，我们开了一个大家都知道的黄金心脏中心他的地址我跟大家讲一下，如果有什么问题你也可以明天去找我们的钟医生我们的冯医生是9888 Bellair， 就在那个黄金超市的旁边他的电话是713-595-9000非常好记，713-595-9000是我们封医生的这个电话所以我们今天呢希望我们的朋友仔细的听，因为说真的谁都不希望有脑中风，所以封医生谢谢你到我们节目中来。 Alex 你好谢谢观众朋友你们晚上好，因为很高兴在空中见面了。是的 Alex， 我有一个小的秘密我想告诉你哈。是当我们在一个多月以前，我们两个有一个那个上次一个电视节目关于心脏的预防治疗，没错，那影响了一大批，其中有一个人呢，那他本人是做餐馆工作，没有时间看我们的节目，但是他的很好的一个朋友看了我们的节目，结果因为呢这个餐馆他是个厨师那么这位先生呢在过去的几个礼拜老是饭后这个胸腔区不太舒服哈，有一个消化不良一个情况那么他去看过那个我们消化科的医生，也做过那个胃镜，做出来是慢性的胃炎那就应该吃药，对，吃药了以后还是不能吃饭多了以后就堵的话就有一种胸腔区的疼痛。那么这位先生呢
那他另外一个好朋友看了我们的节目以后，他要打电话说去看冯医生。哇，真正来看我，这是在我们电视节目一个礼拜以后。那因为这位出师呢，他每天工作时间比较长，然后抽烟，血压高，胆固醇高，那我淡定他呢，他这个症状也许跟心脏有关系，因为我们做了心脏扫描。嗯，这心脏扫描呢就是证明了他有血管的堵塞。哇，那心脏导管做的是两根血管就在右侧的冠状动脉，很多人都知道右侧的冠状动脉堵塞有时候跟消化不良有关系，所以他的病全部治愈，不再用吃所谓的胃药了。太好了，所以我们这个节目真是让大家高兴，所以很多人就期盼着这一天。真的、谢谢您冯医生，真的谢谢你。我真的是希望说我们这个节目让所有的观众知道怎么样去预防胜于治疗。刚刚我们的冯医生就是最好的例子，而且事实上说老实话，我接了好多观众电话，因为看了我们的节目，他们去做体检，然后找到一些问题，赶快早点治疗，早点诊断。是，我们真的很希望大家能够注意这个问题。冯医师，脑中风好可怕哦，怎么会发生的？是啊，这个脑中风有时候是跟那个叫防不胜防，但是呢，作为一个我们医学工作者呢，是一个梯队性的工作。是，比如说这个脑中风的预防，对，应该是家庭科医生、是心血管医生、还有神经内科医生的共同的努力。这样一个 team 来帮忙，对，来一个团队。对，这个脑中风呢，它的形成是由于局部的脑组织缺血或者血流中断造成的。它的局部的组织的灌注不良或者营养不够造成的那个脑组织的局部的功能不够。对，就好像脑中风，对，就好像心脏梗塞是一个道理。对啊，缺血造成的。对，那我觉得如果说主任长，那冯医生说老实话，这个脑中风出现是有什么征兆？我们知道说哦，这个要预警，要小心一点。有没有什么征兆我们可以知道这是脑中风发现？对，至少会是个小中风，对不对？对，小中风，对，小中风。这个是今晚上我们让大家非常要了解的，最起码的。嗯，你们知道那个脑中风那个协会有什么四个字？对，叫 FAST 就叫一个快，叫 fast， 美国英文说是 fast， 快的意思。快的意思。那么第一个就是个 F 是什么意思？就是当突然的脸部有 droop， 有脸部的有那个一侧的那么偏瘫性的东西，对不对？或是笑容的时候有一侧的僵住，对称僵住，是脸部的僵住或者没有表情或者不对称了。哦，就有这个问题。对， okay。 这个脸部的变化，对啊，对。第二步呢，就是肢体的变化，叫 arm。对，就是身体的上肢也好，下肢也好，突然无力。譬如说，有些那么吃饭了以后，这个筷子呢，砰掉下来了。对，这是这就是很突发的一个动作，是也是很多情况下预示着，也许是脑中风的一个表现。是。第三个呢，就叫 S 是一个 speech。对 ，OK， 就是讲话不能讲不出来话，对对对，或者说不能言语不能够想讲的话讲不出来，或者就是语无伦次那种情况，对对对，叫 speech。那这个 T 呢，这个时候就是个 time 的问题了。什么意思？当你有这三个症状的时候，有脸部或者肢体的问题，或者讲话的问题，是或者是那有看东西有不良的问题，那这个时候你要拿起电话来，要打911。就哦，所谓这个就好像心脏的肌肉一样，对对对，就刚才你说的这个脑细胞对的缺血，跟心脏细胞的缺血是，那么时间呢是关键，所以呢对对对，第四个呢就是一个 time 问题，要马上打电话，对，不能在家犹豫。不能走，是。你知道一般很多人啊都会想说，哎呀，万一有这个事情，先打电话给我的儿子，给我的女儿，给我的亲戚，是，这就耽误了很多时间，对不对？对了，所以呢，脑组织呢，细胞你也知道，最那么全部大脑的死亡的细胞呢，发生都是十分钟以后的，对对，对吧？十分钟是一个很重要的时间，对对对。所以呢，现在呢，那么因为医院它有很多情况都可以很快的能够。在三个小时以内能够到医院，就会得到很及时的治疗。很多情况下都很及时治疗。我跟这样说，这个礼拜天，我们有一个白衣老太太，那么她今年是大概是70岁左右，在 church 在教会了，教会呀。那么时候她突发的是在教会的中间的过程，突发感到脑子头晕，对，无力，对，她的旁边就坐着女儿，对，这个好像听起来比较可笑，对，她说我身体很不舒服，说了一句话说女儿我不想去医院，对，她说了完这一句话。他再也
就全部的晕倒着。哦。那么这样的话，911打烊打过。对对对。到了西南区医院。CT 马上做，在一个小时以内 CT 淡定，病人有大面积的脑梗塞。哎呦！那么脑栓塞的那个有一种 TPA， 是就是栓脑栓塞的拥剂，是就在三个小时有效。对，那么打进去以后，对，那病人100%完全康复。太棒了！那么，这个例子真是太多，比出了很多，一个是三个小时以后，或者在第二天或者第三天，对，那实在是。那后果不堪设想。哎呀，糟糕哇，真的是。好，我们刚刚听到我们的冯医生讲了很多啊，这个大家记得 FAST，还有刚刚举的例子啊。我们呢休息一下，广告之后我们再来跟冯先聊聊怎么样去预防这个脑中风的问题。我们待会回来，谢谢。大家好，我们又回到我们的现场，健康一起来。我们今天请到的是我们大家都知道最有名的，他不但是医术高明，还有这个热心侨社。我们冯医生曾经担任过这个三高同乡会的会长，而且他热心公益啊，很多的事情他会帮忙啊。我们常常说冯医生是最有爱心的心脏科的权威医生啊。冯医生，请问你一下啊，脑这个刚刚我们讲的脑这个脑中风有几种？嗯，那脑中风呢 ，Alice 呢，主要有两种，一种是脑出血性的脑中风，是另外一是脑梗塞性的脑中风。我们先说脑出血的，对，这个脑出血的呢，它主要是由于脑血管瘤造成的，或者是动静脉畸形这两种情况。对，那么脑血管瘤这有时候是先天性，有的是后天性，后天性是因为血压高造成的。所谓的局部的小血管动脉的破裂，是那么有一种是动静脉畸形的，这通常是先天性的。啊，那这说明这么一个问题，脑出血 Alice 是一个问题呢，就是说最起码要控制血压高，这是今晚上我们反复讲的题目。对，事实上高血压是脑中风的第一号杀手，是最重要的祸患。对，高血压很重要。是。那不仅是对脑出血，对脑梗塞也是第一重要的要控制的。对啊，对。那么这说明第一，第二呢，说明另外一个问题，假使这个家庭呢，由于有因为脑血管瘤破裂造成的那个脑出血的呢，是家庭成员呢要在适当时间一定要做有关的所谓的筛选。磁共振筛选对脑，okay, okay, 特别是有一定的症状，比如头晕呐、眼花这种，这种早期的症状要做筛选，是很可能就能够早期的把它治疗诊断出来，然后治疗就不会造成就脑出血的情况，是这是一个脑出血的问题。对。第二个呢，观众朋友你要知道，那个脑梗塞最好是心脏梗塞是一样的道理，对，就是它的血管又堵塞，对，那么。这个脑梗塞的堵塞呢，从下到上呢，比如说呢，我想用这个图形来看一下呢，这个呢，这个呢，就是一个心脏通过血液那么到上面呢有两个颈内动脉，两个颈动脉，那么两个颈动脉到脑里面是两个唯一的一个桥，一个血管从心脏。通过大动脉到双侧的颈动脉，这个血液供应到大脑里面。那么首先呢，这个脑梗塞呢是可以在发生在任何的部位上，可以发生在颈总动脉，还有颈内动脉，还有颈内动脉这两个动脉呢，任何一个部位堵塞都可以造成了一个脑中风的一个症状。是，哎，那么有时候呢，这个局部的呢。这个大的血管有小小的斑块，虽然不能造成这个地方堵塞，但是随着血液的流动呢，它可以流动到脑子里面的小血管，在那卡住，就会造成小血管的局部堵塞。那么这是一个我们能够在办公室能够做到，能够在心脏门诊能做到的早期做一定的诊断，就会预防，这是一个堵塞的过程。同时呢。那么脑血管本身也有那个堵塞，对，比如说我们这个地方有那么你会看到一个断层扫描。现场那个导播，请你把那个刚刚那个有那个心脏有那个堵塞的那个图片放出来，导播。对，那你要现在看这个对了，现在看这个左侧的那一大片的脑组织，那这个半颜色的呢？对，这个呢？就是有心脑梗塞造成的那个局部的脑组织的永久性的损伤，这样就是脑细胞坏死。对了，okay. 所以呢，
这个问题要想怎么解决，那么这个作为我们家庭科医生、神经内科医生、心血管医生，就是义务，就是义务要早期做出最早的诊断，对和预防的一个指标。对，你比如说，我们通过简单的超声波的治疗，是超声波的诊断就可以早期看到颈动脉到底是哪个部位有堵塞。那么一会儿你会看到那个超声波，你比如在我的办公室你会看到一个超声波。那导播，你们请把那个超声波那个什么样？很多人都问我，哎，我的朋友倒下了，我为什么还好好？我怎么来预防明天我就不会得到脑中风？这个问题我们不能说一定来看了冯建伟冯医生就不能得脑中风，但是我可以告诉你，可以最大限度的预防它脑中风的发生。是，你看看呢。现在呢，你看看，在我的门诊上呢，那么大部分要做一个颈动脉的扫描。那这个呢，就是等于这个颈动脉扫描，就这个很简单的扫描，你会看到那个内皮有没有光化，有没有胆固醇的沉积。是。那这20分钟到30分钟就做完了。对。如果说，如果说它有真正堵塞的话，应该还有一个画面。对。然后再放一下好吗？那个有堵塞的画面你会看得一清二楚。OK， 这是个正常的一个。这就是仪器马上照出来。对。OK， 那你要是继续看的话，是。那么这个就是有病变的，你可以看到它那个地方有个隆起的地方，那个就是钙化的地方。哦。这一共有40%左右的堵塞，这就是要预防的时候，你看到它有一定的堵塞，那就到了作为医生来讲就预防。那很多人要到我的办公室说，哎，我的胆固醇，我的医生说很正常。对对对，那是其中的一部分。对，不是全部。那么要想让他脑中风的问题，像这种问题呢，就要有这么几个药。你看到有局部的动脉转硬化的斑块沉积，你要有阿司匹林，你要有 Plavix， 你要有胆固醇的药物，你再用还要用那个能够使这个胆固醇的斑块变小的一个药物，叫 Niacin。那我在这特别强调我们的观众朋友，很多人说，哎，我不想吃胆固醇的药，因为这个可以造成肝脏的损伤。对，这个是我在寻医这么多年没有看到一个能够造成肝脏损伤，最多是肝功能的一个不正常。但是呢，吃这个药的目的呢，就保证这个胆固醇的斑块不再长大，不再脱落，是对脑中风预防或者是心脏梗塞的预防起到了很重要的一个。太好了，因为我想你刚刚讲那个，就是如果说心脏的那个胆固醇脱落，会从血液流到你的脑上，就到了脑中风，对不对？是，这其中一部分。对。那么还有一个所谓的脑中风呢，比如说我们在我刚才讲的礼拜天这个背阴的老人家，对，他有个脑中风，他到了医院以后，对，那证明呢，他医院他本来有一个房颤，我以前讲过，心房颤都是因为心律不齐造成的，对，他这个脑中风很可能是房颤造成的，心脏里面形成血栓，哦，是这样，那这血栓不仅是在颈部形成，对，还可以到心脏形成，通过心脏血液溜到全身，那么这个溜到脑子里面就是脑梗塞，哇，这太危险了，就是几秒钟的事情，太危险了，对吧？太危险了。那么溜在肢体呢，就会造成肢体的坏死，对，肢体的梗塞，对，是原因很多，对，哎，那我们刚刚讲的那个机器啊，很简单的就可以看到，就好像照妖镜一样，对啊，你马上就看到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很重要，这个照这个检查非常非常重要。对，那个冯医生，你刚刚说在你的办公室做这个检查要多久？你说20分钟可以做吗？20分钟到30分钟，马上可以看到。对，这样实在是太简单了。而且在我的办公室，我做了以后，我每天我必须要让他们我们的病人知道，或者我的朋友知道，对，让他知道两件事：第一，你现在脑中风的危险性在哪？我为什么要用你用吃药？对，我要让你看到我的你自己的。哪个地方有堵塞？有多少？那你明天再回来看，为什么吃药有什么作用？这样的话，让病人他本人了解我在哪里，我在什么程度上。是。这样的话，他吃了药了，用出了药的话，他心里就会安然一点。对，就会更所谓的 compliant 一点。对，对不对？这其实讲起来也是需要医生跟病人之间互相的合作，是一起把这个问题解决掉。对了，所以他看到这个瘤子，他说 OK， 我要听话吃药，明年再来看，哎，你的什么报告就好多了。是，我觉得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对，还有我常常觉得我们的社区，说老实话，我们都很想看医生，都很想检查，大家都知道检查很重要，但是有些朋友们，有些观众朋友，我想没有这个医疗保险该怎么办呢？他没有医疗保险，他没有这个保险，他可不可以来看我们的冯医生呢？答应可以了，Alice， 因为
分界为心脏研究所心脏中心就在坐落在我们社区，是这个目的就为大家开放，所以呢是对于没有保险的我们通常要的收价是半价。哦，半价，对对对，所以我们比如说 Hope Clinic 那是为了我们没有保险的，对对对，那么他们把心血管病变 exclusively 放到我的门诊，因为我更好的 deal 在那个地方，对对对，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呢那么我是中国人，那么对我要为我们中国百姓服务。哦，真的，冯医生，谢谢你。我们刚刚听到冯医生讲了，如果观众朋友，如果你觉得你有这个问题，那你没有保险的话，真的要来看冯医生，因为我觉得这个冯医生说给我们半价优待啊，这是救命钱，真的是等到你发作之后，这个后果是不堪设想。所以我觉得今天很高兴能够我刚刚问那个问题，说冯医生万一没有保险该怎么样？刚刚讲大家都听到了，这个半价优待，我们待会儿再回来，我们开始要接我们的 call in 电话。说朋友们，你要是有些什么症状，我们来问问看冯医生是不是要预防这个问题，就是出来这个问题，所以打电话到281-498-0009，我们请教冯医生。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我们常常在我们的这个生活当中呢，有很多朋友都是因为脑中风，有很多不幸的消息啊。我想大家都知道，这个健康是非常非常重要。而且刚刚我们的冯医生讲过，脑中风真的是一下子来，你根本没办法预防的啊。冯医生，我想请问一下，很多时候还有另外一个侦查，我们这时候常常讲的颈动脉，这是不是也可以看到这个脑中风的预好像一个预警？是 Alex， 刚才我讲过的最简单的无创伤的，是就是在门诊可以做到的，就是脑颈动脉的多普勒。对，那么另外一个呢，还有一个准确更好一点的所谓的 CTA， 是这个，那么这个这个 CT 颈动脉扫描很清楚，这是一个 CT 颈动脉扫描的一个例子，这是颈总动脉，那么这个分叉的这个呢，没有分叉的地方直接到脑里面，这叫颈内动脉。那么这个是这个呢，有分叉是到脸部的，所以呢，它堵塞的部位大部分是在这个分叉的地方。是是，你会看到这个部位哈，对，这个部位有个钙化点，所谓动脉转硬化，这个事实上是个 mix plaque， 对对对，那么有钙化的，有没有钙化，这个严重性呢，就造成了至少80%-85%的堵塞。哦，那这个病人必须要把这个地方给清除掉，或去手术，或是放一个支架，这是实际的真实的这个病人例子。对对对， okay， 是。那么这是一个非创伤的检查，对对。那么在5分钟之内就可以做了，以后呢，我们就会很快就会报告就出来，就会马上就出来报告，针对性的很简单的，也是无创伤的，所以还是非常容易接受的，很接受的啊。我们现在有观众在我们的，欢迎大家打电话进来问问我们冯医师啊有什么问题。我在现场已经有电话在等啊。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观众朋友，请问您贵姓？我姓王。王先生你好，谢谢你打电话进来，你有什么问题问我们冯医生，请讲。有。王先生，请说你的问题。我是说我是，你好。对，王先生，请说你的问题。你好，我是说我想问一下，我就是说我那个脑有脑梗塞，这样子如果看可以治疗，可以打通以后吗？哦，王先生，你已经有脑梗塞了，你现在已经脑梗塞了是不是？是。哦，多久以前啊？多久之前？多久以前？就发现了，大概有去年8月才知道。哦，哇，他现在已经脑梗已经有这个问题。王先生是这样的，王先生，所以我今天晚上呢，让大家能知道的呢，这个脑梗塞最最重要的是预防。一旦的局部梗塞了以后，再打开的可能是非常的少的，除非这个呢是在比较靠近的血管比较大的地方。王先生，那这并不是个 end of the world， 什么意思呢？那么脑梗塞的第一步呢，那么在最重要的是预防第二次或者第三次。哦，因为有了第一次脑梗塞，对，第二次第三次的几率要远远高于没有过得过脑梗塞的。哦，这样子啊。那这个关键的是什么？那个王先生呢，是要预防，就问问自己为什么，你的医生应该回答这个问题，为什么你有脑梗塞，是不是得血压没控制住，是不是胆固醇的问题，是不是过去抽过烟的问题，是不是心律失常，是不是糖尿病没有控制好的问题，等等等等的一些问题，在预防。那么脑梗塞之后是一个康复的过程，这个非常艰难，但是呢
你一定要有毅力啊，王先生，我可以告诉你有多少的，我讲的是老人家，在我的门诊我亲自看到他们怎么样的顽强的能够把自己的肢体一天天的建立起来。我们有很多的朋友在中国社区也特别有名的一些企业家，他们倒下来，他慢慢就会第一是爬起来，第二是站起来，你一定能够站起来。这个梗塞以后的问题最关键是你一定不能放弃。有脑梗塞的人有70%到80%都有忧郁症，因为他没有面对现实。你要面对现实的话，有梗塞要站起来，要努力，一定要加把劲啊，王先生。王先生，真的我知道你一定会，我要为你加油，因为你今晚打电话进来表示说你还是非常好，你没有问题的，王先生，继续加油，我们为你打气。我希望你赶快把这个能够慢慢复健，能够恢复这样。但是刚刚我们分析讲的很重要的，你已经有这个脑梗塞，要找到原因在哪里，然后呢要去继续跟你的医生啊能够去沟通，避免在第二次发作，这个非常非常重要。Yeah. 王先生，祝福你，我们真的祝福你早日康复。好，下面观众，请问您贵姓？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哎，你好，我姓胡。是，请问您贵姓？对不起，我听不到的声音。胡月湖。哦，胡先，胡小姐，对不起，胡小姐你好，你有什么问题问我们冯医生，请说，请说。我有个亲戚，他最近回中国大陆做身体检查，因为他有那个脑中风的历史。哦，真的 ？OK， 好。他全部检查完之后呢，他们叫通血管清什么的，对，都很正常。嗯。可是就是他出院，就是他出院回家的路途上，他就突然突发心脏病，然后就这样过世。哎呀，那我就想问医生，怎么会这个样子呢？你说医生说什么都很正常，对，怎么会突发心脏病？哇哦，我把电话挂了哈，谢谢。好，谢谢。哇，那这个呢很难讲，这是到底是怎么回事？但有一点，那么刚才那个 Alice 我们也谈过了，这个脑梗塞跟心脏梗塞，它发生是在几秒钟，甚至是。非常更比几秒钟还要短的时间就发生了，那么发生的部位跟它后果就完全不一样。比如说脑梗塞发生的部位在前端大血管的话，对，是一侧伴随的半身不遂，对不对？就在脑中风的脑部中枢的神经的地方就会失去了生命的体征，也许就会死亡。那么这个心脏也是，心脏梗塞呢，很多人有10次心脏梗塞不一定能够致命，对，一次心脏梗塞在部位不一样就可以造成致命。那你刚才说医生检查是正常，这正常呢，我怀疑是在你做的是脑方面的地方，他的检查是正常，是不是心脏检查正常没正常？我很怀疑。在这里，我也想告诉我们的观众朋友，很多人到我的门诊都说：“哎，我的心脏正常。”说为什么正常？说我每次做心电图，我的医生都说是正常。对对对，这个是非常非常 limited， 非常有限的资料。对，现在已经这个资料一定是远远不够。诊断的方式方法很多。那么。我们在我的门诊，我必须要告诉你有还是没有心脏病，在哪里，多少，怎么做，这个应该是很清楚，而不是模棱两可。对对对，嗯。所以刚才我刚刚听到这个脑中风真的是很可怕，所以我们的冯医生他可以做全面的给你检查，就像刚刚那个例子的话，他全面检查过就会发觉到哪边别的地方有问题，就可以马上找到，把这个命给救回来了。刚刚很可惜，是刚刚你这个朋友没有救回来，真的是一个好。这位观众，我们有另外一个观众，请问您贵姓？哎，嗨，就是您，请问您贵姓？我姓郭，郭小姐，请说你的问题。叫那个凤医师啊，是，请说，请说。那个我有个亲戚，就是在中国，他就是有一次他就是好像头晕了呀，有点摔倒，但是也没全摔倒，然后就觉得好像那个脚没有力站起来，然后就送到医院，对，结果医生检查说他已经脑梗塞好几次了，哇，那个有钙化的现象，是发现他以前有，但是他自己都没有好像很明显的感觉，就是以前可能摔碰了一下，摔了一跤，好像也没有觉得怎么样，就也没有去医院。是。那现在他就好像是在吃那种抗那个血栓的那个药。是。那像他这种，他现在好像又恢复的不错了，本来走路要拿个拐杖那样不太好方便。嗯。现在就是走路有的时候拐杖也可以，但是他经常会头晕。哦。那我就想请教一下，说他那个情况的话。应该要注意什么？就是以后就是，要怎么样来更好的？你刚才这个例子很好。那么首先呢，说一个重要的例子，就是他从不能走路到拄着拐棍走路，以致到他
康复不用一个拐棍，这是一个很好的进步。就是说，那么很多人呢脑中风了以后是能够部分甚至完全康复过来，有信心也是第一重要。对。那么第二，你刚才说你的亲戚有多次的脑中风，那么现在我就是说，这个多次脑中风呢，这个原因一定要搞清楚。比如说你那种亲戚那种情况，我不是特别了解。然后刚才我们提过，就是危险因素也是有关系。比如说呢，他抽不抽烟呢、啊？肥胖不肥胖啊？那么血压高的控制怎么样？等等，糖尿病啊，等等啊，这是同时要控制好。那么才能预防再次发生。那你刚才说是通血管的药呢，就所谓的玻璃维亚呀。或者叫 Plavix 或者 Aspirin 呢，这两个是目前的最常用的药物。这个如果是没有副作用的话，如果没有那个contraindication 的话，那应该用这两个药。对，那你刚才说呢，为什么头晕的问题？头晕呢，那应该是局部的血液局部的脑组织有血液供应的问题，也许是最重要的头晕的问题。那它也许能够将来慢慢改善，也许头晕会在相当很长时间内都会有头晕。哦，真的是预防再发生是最关键的。对对 对，因为常常觉得一次中风有更可能更下一次还更严重更可怕了好，我们还有观众在线上，大家记得打电话，真的把握时间。我们今天很难得请到我们冯医生，他忙得不得了，请他来我们的节目中来跟大家在现场回答我们的问题啊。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Hello， 就是您，请问您贵姓？姓陈。陈先生你好，请你好，请问你的问题，请提问。我想请教那个冯医师，是如果说是直系跟旁系的亲人得到了脑中风，那自己得到脑中风的几率是不是很高？那另外一个问题是，如果您刚刚提到说这个预防，那做这种如果说本身是有健康保险，那能够做这个像您说的什么脑静脉动脉的这种扫描或超音波扫描，那这种保险会不会 cover？ 如果说因为你没有什么症状你就跑去做，我不知道保险会不会 cover。 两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你直系或是旁系的问题。直系如果有脑中风的历史，或者有心脏梗塞的历史，这是对心脑血管最危险的因素之一，那这本身保险就会 cover。 那么第二呢，就根据你个人的危险因素，比如说20岁来的我是不是要做呢？通常不会做。那一般来讲就是在40岁或者35岁以上呢，根据你的危险因素，脑血管心血管的危险因素，比如说我过去在电台电视反复强调血压的问题，是不是高血压胆固醇高那个是不是那个糖尿病抽烟的历史压缩史窒息的或者旁系的压缩史那么只要你有2到3个危险因素，至少有两个危险因素，那这个保险就应该 cover。那也应该做。对对对，这位朋友记得那个真的是要做，因为你在预防，万一说真的出问题的话，已经要治疗就来不及了。好，这位观众，您在线上，请问您贵姓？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哎，姓李。嘿，李先你好，谢谢你打电话进来，你有问题要请提问。是的。请提问。就是我坐了下来看书时间头会重昏的是什么原因？你坐下来的时候看书坐下来是不是？站起来是站起来昏还是坐下来昏？坐起来就是读了一段时间是开始头很沉重。OK 好，对这个问题还是一个血液供应的问题。血液供应有这么多，不一定你的一定有堵，你不一定有堵塞，那也许跟你的姿势有关系。比如说很多人呢特别是老人呢，那个颈动脉对有很多部位都是由于那个颈椎的问题，颈椎增生，但一个姿势再下去10分钟甚至半小时，甚至呢就会造成局部的那个由于那个颈椎的问题，会造成脑血液供应的问题。对，所以这种情况的话，你会在神经内科也好，一些家庭科医生的指导下，要适当的做一些颈部的运动。对，如果这种情况下，也许读书的话，应该不停的或不那么更换部位。那有一点呢，很多情况下我是很强调这个阿司匹林，这简单的这个阿司匹林，很多情况会增加的血液的循环，是头晕的问题，血液供应的问题，很多情况会有所改善。对，那你刚刚讲阿司匹林要吃多少剂量，每天要吃多少小 baby aspirin， right？ 如果在不适急性的情况下，那 Alice aspirin 81毫克，81毫克 ，OK， 81。这个我要反复给我们的观众听众讲。
阿司匹林吃跟不吃有质的区别，换句话说吃了阿司匹林有25%-30%的可能降低脑梗塞，降低心脏梗塞。太棒了，这个是最有效的药物。 对，也是最便宜的药物。对了，好啊，我们很谢谢我们冯先生跟我们讲啊，这个脑就要加记得了，这个阿司匹林的 baby 阿司匹林的81毫克，真的是帮助我们减少这个得到脑中风的风险啊。我们马上再回来，大家要有什么电话，赶快把握最后15分钟，打电话到281-498-0009，我们请到我们的冯医生在现场为大家回答所有的问题。我们广告之后马上回来，谢谢。好，我们现在回到我们的现场。健康一起来，我们真的是健康一起来。我们很高兴今天请到我们的心脏权威专科医生，我们的冯建伟到节目中来回答所有观众的问题。现在我们现场全满啊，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我姓王。王小姐你好，谢谢你打电话进来。是。请提问。是，谢谢。是。我是想请问哈，就是说我一上来就有本态性的低血压 ，OK， 就是90/50这样子。可是最近这一年来哈，我的血压就变成攀升上110，然后120/127这样，偶尔还会130/140，这种算不算？以我个人来讲，就是一个高血压。因为我是知道有时候精神的压力会造成一些，可我从来以前年轻时候也会有精神压力，可是从来没有血压照样会上升到100以上，这么高，现在变110/120这样子攀升，是不是对对有问题？血压加上 cholesterol 就足够会造成这个脑溢血。那王小姐，你的 cholesterol 数字你知道吗？是我240左右。哦，240，哦，这好像不是很好消息，我们来请冯医生回来回答。好。呀，你这个问题非常典型，我们很多人都告诉我，哎，我过去年轻的时候血压是90啊，60啊，过去，怎么现在怎么可能140/150，甚至160/170？说你的最高是140，还是相当的不错了。对，对你来讲，确实是一个高血压了。那么你应该问问你自己。那么有这么多的情况，你刚才提过胆固醇的问题是一个根本的问题，你比如240这个很高，你也知道最低要低于200，那个你的坏的胆固醇我怀疑是在130以上，也许是150以上，是这个一定要尽快的控制好，要持续下去要控制好，这很可能所谓的那个血管的硬化造成的那个血压的升高，对，这样也是经过长期的也许那个精神的紧张啊，工作的压力啊，或者是不是体重过胖啊，或者是不是还有其他休息的问题等等等等，这些都可以造成那个血压高，所以你现在140还有可能能够恢复到正常，对，比如说增加运动，是不是要减肥呀、或者盐分要少吃啊，胆固醇要控制的好，对，这些不是不可以，那我认为呢，你现在还有多潜力可以做，可以把它降到正常。对，哎，好，王小姐，我们刚刚我们那个冯医生说，你还是回到这个20岁那个18寸的腰还是可以，要加油 ，OK。是啊。这位观众，下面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 ？Hello。哎，你好。哎，是你好，请问您贵姓？我姓郭。郭小姐你好。我想刚才冯医师讲那个是那个阿司匹林哦。对对对。是不是我觉得是不是年龄比较上了年龄的人，就是一般都会比较血压高啊什么的，是不是都需要？另外一个我知道好像说，在吃阿司匹林之前，是不是要做一个检查，就是说你的血是比较就是。稀的还是比较那个就是比较，我懂意思，因为阿司匹林会让你就是如果稀的话就是会引起那种出血性的，是是是，到时候止不住就是对对不能吃那个阿司匹林。对，所以呢这个问题，就是我们在这之前要做什么检查？就是很好的问题，很好问题，也是非常常见的问题。那首先是看家庭科医生，做一个最基本的检查，就看看你的血小板情况怎么样，是不是正常的，就是第一。血小板正常的话，应该用阿司匹林，不应该有所谓的 contraindication。对。第二，是不是有胃问题？过去有没有胃出血？只要没有胃的出血，没有严重的胃病，通常小剂量的巴西的毫克的，那还是比较安全的一个。是。那它的好处远远高于它的所谓的潜在可以造成出血的坏处。是。这样想，我总是给我的朋友也好，给我的病人这样想。对。当你考虑我的假设胃
稍微有一定的小部分出血的话，对，他死不了因，但是脑中风、心脏梗塞，这个就会造成很大的后果，所以要所谓的那个选择，对，选择一种平衡选择，哪一个最重要？对了，还有我记得好像每次在手术以前啊，大家医生都叫你说不要停掉你的这个阿司匹林，对，就这样子就免避免。通常是做硬核的手术，有阿司匹林的话，也许3天对左右就 OK 就可以了，对，好，好，这位观众啊，您在线上，谢谢你久等啊。请问您贵姓？我姓李。李先生，谢谢你打电话来，你有什么问题请提问。我搞下很多年了，我是呀。你听不到，我听不太清楚，你说什么？再说一次好吗？我也搞下。哦，高血压 ，OK。你是多少？你多少？你的数字多少？很多年了。啊，你的数字是什么数字？高血压的那个？到现在高的在吃药，一直高，一直都高。高到多少？那血压80、150。一百五，那个还不是150 ，OK。吃了药了以后。哦，吃了药以后，对不对？吃了药以后。啊。低的还是一直都是60-70，低的不低。啊哦，这样子，这个有没有会危险？有没有中风的危险？哦，给他说一下。那根据你的年龄，刚才我说了你的年龄的问题，一个大约55岁，比如对男性，因为有血压高，又有胆固醇的高，那这个还是有一定的所谓的中等的程度的危险。对，所以阿司匹林只要没有所谓的contraindication 叫做，对，那么就应该吃。对，而且这个血压我应该给我们观众朋友再说一遍，很多人的血压要今天130我就不吃药，明天崩上到150再吃药，对，这个血压最重要是持续稳定的血压，对，不是一高一低的，所以吃药每天大约是在一定的时间，要持续性，所以这样的话药效才能够保证一个治疗的效益，对，而不是造成血压一高一低，这个对脑中风也好，对心脏的问题也很重要。对，我相信我们观众朋友很多时候呢，自己做医生，自己决定说，哦，我今天血压下来，我就不吃药，千万不可以自己当医生，真的是吃药要定时吃，像我们冯医生讲，因为我们身体上还有别的问题，我们都不知道，看不到啊，所以医生的这个照顾是最重要的。而且我刚刚对李先生。你要有这个问题的话，我觉得你还是到我们冯医生那边去做个全身的这个心脏这个血管检查，就是这样会安心一点，你就知道说你的风险在哪里，有没有问题。好，这位观众，好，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 ？Hello， 哎，就是您，请问您贵姓？姓孙。对不起，听不到。请问您贵姓？姓孙。孙先生你好，谢谢你打电话进来。请提问你的问题，谢谢。我有个问题就是说。是。我是心脏的问题，就是说我如果胸部不舒服的话，是像冯医生刚刚说的那个血管扫描的话，是不是可以找出来？哦，这是很好的问题。要说胸部不舒服，对，是不是有这个问题？对，胸部不舒服呢，对，有这么三个主要原因，或者四个。那么第一呢，从表面看呢，是不是由于胸部的骨头或者肌肉的问题？对，再往里面是不是？所谓的双侧的肺脏的问题，再往里呢就是心脏，再一个就是食道，对，所以呢这几个四个原因要从全面的眼光来看，那最重要要排除是不是心脏的问题。我告诉你，这个周末我收了两个病号，在西南区医院，这两个病人都是66岁左右，这么还挺年轻哦，他都有一定的身体痛，也有包括胸疼，事实上最后诊断的是肺部有肿瘤，所以呢所以那不一定一定是心脏的问题，但是要看，要从整体的角度上看。是。但是我刚刚觉得那个有的时候呢，这些我们的身体啊，会有一些会告诉你一些预警啊。刚刚说那个胸痛啊，你说这个朋友，所以我觉得很多时候我们要身上有什么异状的话，一定要赶快去看医生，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可以早点发现到，早点预防，然后早点诊治，会早点康复。好，这位观众，下面这位观众，请问您贵姓？就是您，请问您贵姓？就是您，请问您贵姓？就是您，您贵姓？我姓孟，孟子的孟。好，孟大大，你请提问，我就是要请教那个那个冯医师哈。是，请说。这个阿司匹林，吃阿司匹林的话，如果是讲像我血小板比较低，可不可以吃？如果血小板原则上是高于100的话，你家庭医生或者血液病医生能看出不是特别低的话，还是很多也有血小板轻微的减低，不应该是紧急症。血小板低的话，嗯，就是讲不，如果是不没有低于100的话，对，还是可以吃，是的，好的，还是可以吃，是吧？可以吃，是的，好。那是咱早晨吃还是晚上吃？这个饭后吃就可以了。饭后吃，对了，无论早晨晚上都可以，对，也就是固定的时间。对了，
哦，这样是吧？好，谢谢你。我们现在像全满，但是我们现在时间导播说只有几秒钟了，我们今天在这里必须要跟大家说再见了。我们真的很感谢冯玉珍，谢谢你到我们节目中来。我希望我们的朋友今晚上看到我们这个节目能够有一个预警，就是说预防胜于治疗。而且呢，很多这个保险都 cover， 这保险都可以付这些检查的费用。真的是要赶快去检查，因为出了毛病就太晚了。所以大家希望今晚这个节目让大家知道说，赶快去做全这个心脏的这个血管的检查，预防不要有这个脑中风，真的是不要有这个脑中风。好，我们在这里呢，谢谢大家我们的观赏。我们下礼拜一晚上会请到我们的牙科医生彭丽来讲牙齿的保健。我们在这里谢谢所有观众打电话进来，很抱歉不能接所有电话。不过大家，我们下礼拜一同一时间晚上8点，我们健康一起来，再见，谢谢。